北风那个吹呀，鱼呢是肯定不怕冷的，但我特别怕冷哦。今天来到这个金来湖啊，选位的之后呢，只有一点，选这个避风的角落，深浅都不管它。这条小路通到湖边，左边没有钓位，右边也就是这个样子啊。但正好这底下看有小平台，今天就到这里了。嘿。以往呢，我到了钓点都会先着底，然后再扎钓台。今天赌一把啊，先把钓台扎了，不管它深浅，就是这。临湘没有一个深一点的湖，尤其到了这个季节啊，全部都特别浅，激动人心的时刻到了啊！嘿，比我预想的要深，好办。今天就是5米4的小短竿钓它，跟我的大长腿比一下啊，90公分深左右，蛮好的嘞，超出我的预想了。鱼儿，快点来，开饭喽！天气寒冷，锌多倒一点，香略微就少一点。然后为了能够拉出大耳团的，加点拉丝粉。加水随意哈，略湿一点就行。等它吸干，天凉了，开这个拉饵要打它。盘起来，再洗一洗就可以了。10钱2克，20公分长的小短漂，配合我们强拉的野钓短子线，卷钓这种潜水。今天用的是0.8和6号钩，因为里面有大鲤鱼，就看它们怕不怕冷了，开不开口了。系上子线，淡水调到4目吧。好吃的来喽！哎，嘿，哦吼！冷不丁出一口一阳竿，居然脱钩了嘞！今天不妙嘞，半个小时才来口，但第一条脱钩了嘞。这个鱼其实不小，我看见它的影子了，至少3、4两，可惜。还让你跑啊！还让你跑，这么大个鲫鱼！我的个乖乖，这鲫鱼真漂亮！我在兜的时候，那个漂啊，很小的一个顶口，其实是应该是蹲下去，然后呢，它又顶上来。哎呀，好紧张啊！我的乖乖，你别跑啊！我在金来湖，我第一次钓到这么大的鲫鱼啊，好激动啊，好紧张啊！慢慢的控它啊，这个时候，就靠这个真火鸡的韧性，来鲶鱼。我的个乖乖，快点，这么大！成功了啊！这么大个鲫鱼啊！我的个乖乖，哦，看看啊，金来湖有这货啊！我的个乖乖，这斤几吧？这可不止1斤了嘞，绝对1斤多啊！啊，看看比我的手板大多了，有2个手板大，太帅了！哎呀，开心啊！这么大的鲫鱼，高手啊，这就是高手！刚才那种小口，居然被我抓到了。实际上呢，我也没有看准啊，我是蒙的，抱着宁可错打不可错失的原则，我就打了它，结果真打到了。顶起来了！又来一个！这个可以轻松提它啊，3两啊！要掉桶里，飞出来就不对了。
啊，哎，滑溜溜的，有点抓它不住啊！看，我说3两，没吹牛吧？鱼口来得很慢了啊，而且呢，现在有点反向逆风的走水啊，钓的有点灵了。刚开始是调4钓3，其实不是很灵啊，但是它走水的时候啊，实际上因为这个上层的水流比底层的要快，它这个漂带着这个饵料啊在泥面上拖，所以说有点偏灵了。怎么办？简单啊，推点漂。这样的话，便于这个鱼把这个饵料吸进去，而且走水会慢一点点。饵料到底了，推了1寸，现在是调4钓到4目多一点点了，但是呢，还是因为走水的原因啊，漂目会变成3目、2目，不管它啊，总之现在钝了一点，稳定性好了一点。哎呀！又来一个，午饭艰难了，鱼也开口好了啊！饼干来，先跟我抓一下饼干，我再来拎鱼。嘿，抓牢了，4两，白白净净啊！手一个是一个啊！太帅了！今天没有那种小鲫鱼、小白条落窝，只要手到一条都是大的呀。他吃我也吃，继续来吃我的饼干啊！你看我们钓鱼人的生活，好吃的都给鱼了，自己吃饼干啊！又要来了，又要来了！嘿，一点点口，因为这个漂从4目走到1目去了的时候啊，它其实这个线在底下它是弯曲的啊。这条鱼缠住了啊，没跑了，搭桥了，这怎么跑啊？捆住了，是有点钝的，所以说这个口有时候出的不是特别的脆啊，但就是看这种小小口就可以了。你别说了。今天全是这种大鲫鱼啊，没有个小白条落窝，觉得挺不习惯的啊。今天这么好的鱼情，我开一团这么大的饵料，怎么用得完呢？至少可以拉500竿，然后1竿就收一条这么大的鲫鱼。今天这个生意赚了呀！哎，轻轻一小口，今天这么大个体的鱼，这个口怎么这么轻微了？啊，这个乖乖，怎么这么滑，这么轻的口？看到吗？不大，但也不小，好轻的口啊！肯定不是因为滑的原因啊，只有一个解释是降温了，鱼口降低了吧？真的口轻啊！哎，一直期待这个鱼口啊，打起连杆。不过呢，它这个节奏始终快不起来，都是30分钟啊，甚至40分钟一条的节奏啊。而且奇怪的是啊，打了那么多窝，这种泥底啊，这么大个体的鲫鱼啊，进窝很容易冒泡的。今天不见一颗泡，说明它这个张口还是很慢的啊，呼吸的节奏都很慢，得等啊这个鱼拉一竿就收。相信这个鱼它慢慢的会靠过来，等着。来了嘞，又收一个了，你看看咯，冬天这种大鲫鱼啊，密度又不是很高，气温低，它们没活性的时候就得收啊。试过无数次了，戳大饵引不来，打频率更引不来，就是一个手字诀。又收一条，哎，最后再来收一条。去年秋天我们在那个山后面那个湾子里做钓的时候啊，其实我是知道这个湖里啊，不仅有大鲤鱼，还有大草鱼，包括了各种小杂鱼啊、小鲫鱼，其实都非常多。但是今天除了大鲫鱼，什么都没有收到。看样子呢，还是这个大鲫鱼不怕冷啊。
最后一杆有没有意外呢？收起来倒也简单，不过就是有一点冷啊。现在这个水流稀奇古怪的哦，刚开始朝这边走，现在往那边走了。刚刚说错了啊，我不是说的最后一杆哦，我说的是最后一条鱼。不管多少杆，一定要再收一个。继续来。我的个天呐，这最后一条鱼收了1个半小时，这个漂纹丝不动啊！这冬天阴冷的时候啊，这个鱼啊往天黑走啊，水温的降低啊，导致它可能退到中间或者那种荷叶道里去了。我觉得，看样子我还得使劲把话收回来。这最后一条鱼我不收了，小叶你说行不行呢？对，行。你说了算，收吧。哎呀，鱼不多，但是好大一条啊！看。哇，这个乖乖，拿秤来啊！今天开竿即巅峰，钓了这条大鲫鱼，我说有1斤，我们今天来较一下真啊，称一下。我的个乖乖，归您了啊！大家看看到底有没有1斤？嘿，0.75，我的个乖乖，1斤半了呢！1斤半了嘞，开心啊！第一次在金南湖钓到这么大的鲫鱼。你看看，其他的都是3两4两，小的放了。这条鱼带回家，回去好好跟他聊聊，为什么就光你长这么大嘞？